为什么在考场外面大喊大叫啊？他也不高考，跟他有啥关系？哎呀，人家审你呢，问你啥你就老实说，有我在，放松啊。我没喊啊，我学的鸟叫。对，弘扬传统文化，练点口技。你练什么也不可以影响考生答卷啊！为什么不在家学鸟叫啊？在家学，那考生也听不到答案呢。你还敢在高考时候作弊？鸟叫怎么传答案呀？那 A 是喜鹊 ，B 是乌鸦 ，C 是燕子。那 D 是不是麻雀呀？不是 ，D 是百灵鸟。你也会作弊暗号？不是，他这都是我当年玩剩下的。我当年高考时候学的是狗叫。哎，我跟你说这个，哎呀妈，这给你狂的。那我用无人机把答案投到桌面上，这也是你玩剩下的。哎呦，你还有高科技？每个考场不是有信号屏蔽器吗？信号，我已经分析了卫星。不是年轻人，你有这本事，你何苦作弊啊？答案哪来的呀？押题老师给我的。不是，人家凭啥给你答案啊？凭啥？凭他全家都在我手。哎呦，数罪并罚，死刑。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哎呦，有，那个祝各位高考的千年学子们金榜题名，学业有成。然后千万不要学我呀！没事，我先挂了。